我们的 Hosa 一起来抽卡，我们挑一位刚刚入戏有点爆棚的埃吉尔，我请埃吉尔来挑好了，来，我们今天埃吉尔这一场，你的呗，开始。我发现我们上来的指挥官手都会抖哎，你是不是很紧张啊？不会哈，来，我们看看有没有人紧张可以抽成功。就完成，可以哈。那你手机要不要交给我们工作人员好了？来，你手机交给我们这边的工作人员，我们帮你拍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。来，他等一下帮你拍完之后，来，我把桌子移到旁边来好了。来，我们先把它移过来一点。好，这样子。哇，你手快，手很快哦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，来看一下这里，来你的礼物，好，来，那我们现在可以看一下，一二三，好，再看一下啊，这边他很好，帮你拍一张纸的，一张横的，一二三。我们连工作人员呢都很好哎，好的，那我们也谢谢我们这位指挥官，谢谢。好的，那我们也谢谢我们的埃吉尔，也谢谢一些，也谢谢我们的咖啡雪夫呢。我们现在呢也请待会 coser 先回到我们的后方，先来做休息一下。另外也要告诉大家，我们今天的这三位 coser 呢，如果在后方的云林区，如果各位有遇到的话，可以呢捕捉他们。但是我们今天呢没有办法合照，所以也要告诉大家。而且今天在拍摄的部分呢，也可以请工作人员可以来帮大家做协助做拍摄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没有办法自拍，但是可以帮大家做捕捉咯。好，另外也要告诉大家，是因为呢三位的眼睛有人受伤，所以希望大家呢待会拍照的时候不要对他们开启闪光灯哦。好，再次的谢谢各位，我们也先请三位 coser 先回到我们后方舞台。好，那我们也要告诉大家的是，我们待会在我们。